赛罗，欢迎加入黑暗军团，以后你就是黑暗军团的二把手，跟我一起称霸光之国。誓死效命贝利亚大人。天哪，你敢相信吗？赛罗居然成为了贝利亚的手下，他们还计划着要对付奥特之王，这下巴比 Q 了。不过雷德王似乎对赛罗有些不放心。贝老大，你说赛罗那小子会不会是装的？万一他恢复光明形态，我们就惨了。放心吧，现在已经没人相信光了，赛罗得不到光之能量，他是永远都不可能恢复的。可我还是有点不放心，我要多发点赛罗的丑照，这样就没人喜欢他了。我要让赛罗彻底沦陷黑暗。你相信这世界上有光吗？就像阳光穿过黑夜，黎明悄悄划过天边，谁的声音穿梭轮回间。